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GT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是要来教大家怎么用 Shaper 3D 绘图去做一些颜色的渲染，还有材质的选用，然后再来还有它一些阵列的功能。那这些都是它一些比较新的更新之后才会有的功能。那我们就来开始吧。那我们这次要画的东西呢，是一个日式的浴场。为什么会这样呢？就是因为我这次前一阵去日本玩的时候呢，发现他们的浴室其实都非常漂亮。那我们想透过能够用3D 建模的方法呢，直接去绘制出一个场景。这个场景绘制出来之后呢，不管你是要做3D 动画，或者是你想要单纯把它列印出来，以后拍照的时候呢，它可以当做是一个布景来使用，都是完全没有问题的。那我们就先开始做吧。那这个操作呢，我们会用到一些照片。那照片就是我在网络上找的一些浴场。那我们这边都是从头开始做。那我们开始吧。那我们先找到一个新的一个平板。在做之前呢，因为我想说未来可能会有做好几个不同的浴场，或者是不同的场景，所以呢，我们就用这种拼图的格子去做。所以我就先画了一个15×15的格子。那等一下所有的场景就会在这上面进行。好，那要画这个东西之前呢，首先我们先把原本的浴室先关掉。好，那我们就要先去区分出。我们先区分出它里面的范围，所以我们先一样点选草图，然后画一个矩形。这大概是浴室的位置，就是浴缸的位置。这方面之中，我们这张片。好，我们来画一下。这个呢就是它的构图，所以我们先找到最简单的构图了。那因为这个是浴缸，所以这地方呢要再做一点处理。再来就是画这个洗身体的地方，它会有个。到目前这边就是进行还是蛮顺利的。那我们接下来呢要画的呢就是这个地板上的瓷砖，这是非常复杂的。那它的画法呢其实相对来讲是蛮简单的，所以我们这边用更好进行。那进行之前呢，我觉得有一个好的习惯就是先进行一些编组，这样在画图的时候才会比较方便一点。然后把这些都先关掉，然后草图也先关掉。好，那我们要重新再进行一次。这时候我们开始画这个瓷砖，瓷砖的大小呢不用太大。选定好瓷砖之后呢，点选往上涨，不要太高。OK， 然后一样选择新建主体。选择好之后呢，我们就开始画这个瓷砖。那我们就先假设它是20片乘20片，记得留一些间隙。好，这样的话我们就会很快速的铺好一块板子。那我们从反面来看，我们才能快速选取掉一些我们可能不会用到的。那选取的方法很简单，点选之后呢，长按往下拉，点选主体，打勾，删除。好，这样就快速的去除掉很多余的。然后这时候呢，再把我们的浴缸摆上来。好，摆上来之后呢，要把它有碰到交集的这边都要删掉。所以一样，我们再做一次。好，调整一下位置，让它看起来不会那么突兀。好，那目前是看起来大概就长这个样子之后呢，我们再做一点处理。譬如说右边这一排，它看起来有点多嘛，所以我们这时候就点选这个，选择分割主体，点选这个面，打勾。看这边多切出来了嘛，然后这边也是一样，选择分割主体，点选这个平面，打勾。
那我们一样把这个多余的部分把它切掉。好，那这时候呢，我们要在旁边铺设一些红砖，做一些导水。所以这时候我们来铺红砖。那红砖的铺设呢也很简单，紧贴着这个侧面呢，点选矩形，拉一块。因为是红砖嘛，要导水，所以高度低一点点。选好之后呢，我们一样选择整列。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选择这一块，选择拷贝呢，然后往上拉一点点，关闭拷贝，转一个方向，90度，让它贴过来。这边是有一些方法，但最简单的方法就是量，差0.05公分，那我们就点选这个平面，然后让它向旁边移动0.05。OK， 这样就贴平了。好，那我们做法一样是点选这边这一块，然后呢，一样对齐。一样看到这一块，选择拷贝，旋转90度。好，关闭拷贝，拉过来一点点。好，没有问题。再点选这个，选择线性。对，没问题。一样，这边这一块不要凸出来。这边这块会有一些多的地方，那要把它裁掉。那这浴缸挡水条不能只有这边有，所以旁边要有，所以我们就复制一份过去。拷贝一份，复制到这边，再来一份，过来，这边，这可能有点少，这个的话我就从这边重新拉掉。首先这边它贴的还蛮好的，就不用处理。那我们来处理这边。好，我们再来看这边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再取决的红的。我们做一点细部的调整。好，那这时候要做剩下一些事情，就是做一些合并，比如说，这个砖就是一体的。那我们视觉化的地方呢，要呈现有砖的颜色，所以我们就会选择砖的颜色。然后，地砖呢也是。然后我们再把这个浴缸呢颜色也选好。
你可以给它选择用一个，可以选择用这个松树纹板。那因为这个颜色呢，那调这颜色的话，它可以这样去调整，取决于它那个颜色的密集程度。这样就是很密，这样就是放得很松。所以你的东西如果很大的话，你就会缩的比较大一点点，不然它看起来可能会很假。那这个贴图呢，是就在视觉化的时候看得到，你进到这个地方的时候看不到，因为这是浴缸呢，我们还是给它调一个蓝色的颜色好了。好，所以到目前为止呢，我们大致上已经画好了一个浴缸的造型。那这个地方还有一些小小的地方要添加上去，不然它就是会有点缺少。所以这样我要教大家怎么样画一个板凳，一个塑胶板凳。那首先一样，我们先从绘制草图开始。这个板凳呢，乍看之下呢，它应该是一个立体的。那我们先从这边开始，那一样先往上拉，选择新建主体 ，OK， 然后再点2下，它会需要一个椅背，这个就不用新建主体了。好，然后这个时候要记得，因为它是要符合一点人体工学嘛，所以这个地方呢，它可能要做得舒服一点，所以我们中间让它凹下去一点点就好。好，这张椅子呢，就把它移到右边来。现在这样看起来呢，跟这个塑胶椅还是完全不像的，所以要再做一点调整。譬如说，它会为了排水，所以它这个地方通常呢是会有开口的，所以我们一样要把这个开口先做出来。好，再是把这个弧度做出来。好，这地方也是有弧形的，这个地方也会有。好，4个角的凳子呢，放在浴室里面不能有尖的。所以也要做一点收扣。核心呢，就是不会有这么丑的凳子，所以这地方要做一点调整。这边先做好了。现在看起来应该没有问题了吧？有，就是它不会这么厚实。所以我们点选这个地方呢，我们选择抽壳。好，然后呢，最后。在上面打上一个丢，好，灵魂的孔洞。这样呢，我们的一张椅子就做好了。我们把它摆上来，一样呢，选择用阵列。这边就放5张椅子好了。然后后面的话呢，会有3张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呢，直接把多余的删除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有这些之后呢，最后再添加一些很重要的一些插件，譬如说小木桶。那小木桶画法呢也是一样的，我们一样点选这边，先产生一个圆，不用太大。点选这个圆的平面呢，我们往上长一点点，新建主体，把这一个圆片呢拉出来。这个圆出来之后呢，我们要产生一个木片。这个木片呢一样。我们把这个木片呢靠到这个圆边，记得多一点点。好，点选这个圆呢，一样选择矩形，选择圆形。先把这个圆呢放在中心点的位置。好，没问题。然后选择环形，然后让它旋转。有一些细节要注意，就你要把这个点放在这个地方，让它转。如果不够呢，就增加。组成到这个状态，
但这状态如果是木桶呢，其实它是会有问题的，所以不够。以这个状态来讲，应该勉强可以了。那我们就少一点点。这样呢，就是一个用木桶去做的。然后这时候呢，如果单纯只有酱，那就太假了，所以我们再点一下，要做的真实一点，拉一个大一点点的圆，草图，然后偏一边，点选这个，拉一个框，往上拉一点点，好。然后我们把这个进行缩到的这个缩进去，好，因为目前为止你可能看不太出来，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做成一个连接。那我们点选一下这个平面，好像有点高。那我们先把一些这个筒子先把它缩小一点点。好多，那我还是一个一个点好了。其实有快一点点的方法，我们先选这个平面。然后选择新增平面，往上拉一点点，譬如说我在这个高度，好，点选它之后呢，分割主体，选择它，打勾，上面的部分我们不用就可以了，好，这样就快很多了。那我们一样把这个跟这个没关系，我们把这个部件跟这个部件合在一起，有没有形成了一个木桶？好，我们要把这个摆在这边，目前来看，这桶子做的有点大，所以记得使用这个缩放工具呢，去减小你这个做太大的桶子，大概对50%就够了。那它又浮在半空中了。那这个桶子呢，也是很多地方会用到。我们先拷贝一个放在这边，然后再拷贝一个放在这边，再拷贝一个放在这边。OK， 够了。好，对吼，这种2个颜色的呢，其实好像先套好色，再来会比较方便一点。所以我们先选这个进行套色。那很简单，外面整体是木松质感的，然后这个本体呢，我们选择金属，然后塑胶椅，我们用一个很适合塑胶椅的颜色。好，那我们这个桶子这时候再复制就都会有颜色了。好，看位置有点不对，进行一点细调。好，这样子的话呢，我们整体的浴室风格就已经完成咯。然后再来就是看你对于它还有什么地方想要去做调整的，那就可以一起去制作。这个呢，跟我之前做的这个浴室是非常相像的。那我们在这边也做一个比较给大家看，大家来看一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的教学到这边咯。接下来呢，我们可能会在每一周的时间呢，我们尽量都上传一个场景，那让想要去学的人呢，都可以快速利用到 Shaper 3D 里面的各种功能。那我们来复习一下我们刚刚用到的很多不同的工具。首先我们用到的很多是用到阵列去完成像瓷砖啊、椅子啊、木桶啊这种复制的一些功能。那它可以通过这种线性的方法，那可以很规律的去复制这些像瓷砖、地砖的一些功能。那再来就是我们会用到抽壳。那我们也做过像木桶啊，它会旋转。那有做塑胶椅。那这些
功能呢，我们都把它累积起来。那以后呢，我们做场景的时候，都可以再把这些东西拿出来用。那这样呢，可以让你的图变得更生动、更有趣。那我们最后呢，做一个我们有3D 列印的结果，然后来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成果咯。那今天就这样，拜拜。